好，继续来看到花莲县议会民政小组28号进行业务考察的行程，分别是来到了吉安乡慈心会所、万荣乡公所，了解社会处以及原住民行政处相关业务的推展。借由考察行程，了解社会处的社安网的执行，以及万荣乡公所的温泉会馆的工程进度。在会议当中进行交流以及沟通，让民政小组更了解业务上所遭遇到的问题，来协助解决。民政小组首站是来到了吉安乡的慈心会馆，由总召徐子芳议员、林品阳、林政福、陈美莲议员进行业务的考察，并听取了业务单位的简报。我们没有固定的出席的规定，那是因为我们觉得那会员们呢有能力进行社会参与的决定，那透过这个他们自己决定社会参与的决定，他们其实自己可以提升他的自信。没有想到说县政府跟慈济基金会的一个合作，然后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场域，然后让我们有一个自主性跟选择性，甚至说一个自由度，我觉得这对我来说非常的感谢感恩啊。慈心会馆是由慈济基金会在2022年所成立，此类型的社安网预计将在花莲成立94间。总召徐子芳议员表示，社安网能够让情绪与精神障碍者借由安全的环境与社区做结合，减少患者康复后回到社会的压力。今年的2月1号才真正的全天来做服务。那当然它的构置它是可以收纳到40人，但我发现它已经可以让这些就是精障者怎么在跟社区做结合，而不是用一个很，当然就是有一个很良善的环境，社区环境，然后社区的人们也不再有刻板的印象。所以慈济其实一直就是想帮忙啦，我们想帮忙，那是不是我们自己出来做这件事，这倒也未必，因为我们一直都很愿意跟民间的组织一起来合作。像花莲的康复之友协会，他们本身在社区其实也关怀病友一段时间，但是他的量能可能还没有办法有这个能力来建置这样的据点，那所以我们其实也在跟他们一起做讨论，也许慢慢的未来的他们如果更有他们自己的自信，我们可以一起来合作，在社区里面一起帮忙。对，因为其实是需要更多人一起来关心这个议题，然后社区才会友善。慈心会馆是花莲首家由民间团体所成立的社区型社区安全网，协助精神障碍康复者在离开医院后能够获得协助，融入社会，并达到社交、经济、教育、就业的常态社会生活目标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